后来留长头发的时候，有日本人就说长发，我觉得日本的比较不交心，距离有点远。没有都还不交心，那不可能，然后他认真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不行吧？不是这个台湾人。有一天才发现他是结婚的男人。大家一定会想知道这些重点，台湾跟日本人的 sex 的差别。按订阅不用钱啦。大家好，我是Jerry。来，到底台湾跟日本有什么大的差别？今天邀请了2位日本先跟很久的台湾人，你们2个来日本多久了？我9年，12年。 12年更久哎！而且来日本的台湾人好像都通常会很久，对不对？我没遇过3、4年这种，没有哎。不是很久，然后就是1年2年就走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有话都有话，好可怕哦！然后呆呆是东京深耕饮酒 ，Kick 是在大阪深耕饮酒。呆呆大家都知道是房仲业，然后 Kick 是机场免税店卖珠宝手表，还有兼职，这可以说吗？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兼职什么？兼职，大家俗称的狗狗。哦，すごい。那你们当初怎么会来日本啊？当兵前我就已经是计划好的，所以我是签那个志愿役的。哎，不可能吧？不是啊，你都说你计划好来日本，然后签自愿役，什么意思？对啊，因为志愿役比较多钱啊，所以我就存了一笔钱。哦，所以你当了4年的兵。我当时的那个年代是3年，会不会暴露？这样再算到你几岁这样子。那后来怎么没去想说继续当兵？因为我本来就计划来日本了，所以我当时计划3年，存了点点的钱。你都留在计划上。所以你当初来日本是一去日本都不会。对。那你们觉得台湾跟日本有哪些差别啊？先说好了，圈内的菜，我跟 Jerry 一致觉得，好像日本都喜欢偏长发的人，会吗？你们有这样觉得吗？我短发的时候没有人说过我短发好看，后来留长头发的时候，有日本人就说长发，然后我想说，好，一般民众嘛，还是就是都有吧。圈内还是喜欢短发居多哦，对了，但是有一派的人觉得也喜欢长发。那如果练肌肉练得很重的人，那么可以去之类的店吗？不是说有些杰尼斯的人不能进去的之类的，他可以绑起来啊，完全绑起来，绑那个像武士头一样就可以进去了。狗狗好像也没有特别，好像没有长发。对耶，那你们有交过日本男朋友吧？多多少少应该有吧？有交过一任，我觉得日本的比较不交心，距离有点远。没有都还不交心，那不可能，还一致认同哎。个人觉得啦，是国与国之间的文化的水平跟那个思想的不一样，所以会导致有这种感觉。日本人觉得说能忍耐的就忍耐，忍到不能忍的时候再说。但是这个都处女座，通常说的时候就是很严重。我的是有几个他是忍了1年到2年哦。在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，日本人的味噌汤摆右边，饭摆中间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觉得会打翻嘛，所以我就把味噌汤拿到别的位置。他就生气了，对他现在就皱眉头，然后就到某一年的问他是不是不可以拿过去，他说对，因为我们从小家教都是味噌汤要放在右边，好严格哦，台湾人都乱。好累哦，有什么好忍的？因为放看到他，对啊，但是他就是很 care 这样子。我有一次就是乱摆，然后就是菜全部乱摆，然后他就把全部摆。天哪，压力好大。啊，那忍到后面他有怎样吗？他没有说什么。他没有，他就说他其实一直很介意，但是没有跟我说。台湾人会认真介意这种事情，他就是在意好不好吃而已啊。就像是我们看到日本人，他如果把筷子直接插白饭上，然后插了1年，那你就要忍耐了，不跟他讲的感觉。不太会有人把筷子插饭上吧？真的会这样做？哦，真的吗？你说他们感觉这样插在上面类似，但就是摆的不是那样的方式。可是插在上面合理吗？哦，我们不合理。对啊，那就是。所以我们看了1年，我们会忍，我们会直接讲吗？我们会直接讲吗？那你觉得你之前的日本男友呢？日本人的他们的想法跟我们有点不太一样，是他们比较容易生气吗？因为不会有日文，他看不懂，日本人不会看，日本人很排外，日本人不会看中文的节目。因为那个时候我是大学回台湾过那个寒暑假嘛，他就说，你回去的话要记得多联络啊，叫我不要去偷吃啊什么什么。那我就开玩笑啊，就说当然要偷吃一点啊，然后他认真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不行吧？不是这个台湾人的问题。开玩笑不能随便。可是我个人觉得，如果我真的要偷吃的话，怎么会跟另外一半说呢？这个我就会介意啦，就是你讲过不太去，就是白目。然后后来就因此就分手。不是因为这个点分手，我想说就是分手，思想跟那个的有点不。这个没有思想的问题。就是他怎么样跟你分手？我分手是我提的啦，你偷吃。
对，都串起来了。有一天才发现他是结婚的男人。他有时候就是会接手机啦、传简讯等等之类的，会有点我是不小心就发现的。我先讲他的婚姻为什么会很复杂，是因为他差不多18、19岁那个时候就结婚了，然后他结婚的那一年就生了一个小孩了，所以我当时认识他那个时候，他的小孩已经是刚好上高中了。哦，哇，你差不多可以上国高中生的那个时候，他那个时候结了婚没多久之后，小孩出来了嘛，然后他就跟他老婆离婚，然后离婚完之后呢，他又再一次结婚，而且他再一次结婚的老婆就是他离婚的那个老婆。再婚的概念了。对，然后他当时要再跟他再结婚的话，他们就已经讲说他是圈内人之类的。那为什么要离婚？他就为了小孩，就讲好就是你过他的，我过我的这样子。我跟他在一起那一段时间，其实他的老婆都知道我的存在，我不知道他的婚姻的存在。某一次发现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觉得这样子不可以，所以是我提离婚的。继续亮，中文都变不太好。他是跟我讲说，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其实就有想要跟我讲，因为他以前也就是有过这样子的经验，只是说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找不到时机点，但是就先被我给发现了。在一起多久啊？我差不多半年左右。那是蛮短的，短。半年跟你说其实也蛮早的啊。对啊。那你们之前都有在台湾工作过吧？有觉得跟日本有什么样的差异吗？我觉得台湾可以把同事当成家人一样的相处，这样子有吗？可是说不定你比较喜欢日本这样啊。我比较喜欢。讲来讲去当家人也不好。我当时在台湾打工，台湾的工作上班时间绝对不会准时下班的。对啊，日本会吗？日本非常准时。日本人不是有加班吗？对啊，日本人不是很爱工作吗？你讲的加班的是办公室的或者是业务的话，非常会需要加班。如果你是面对客人，比如说贩卖啦，或者是那个的话，都非常的准时。我之前有一个百货公司的打工的时候，如果你是10点下班的话，你要打10点整；如果是变成1分钟的时候，你要写报告。我写报告这件事情我有意识到，因为我在健身房，他可能到12点，然后11点50就把你赶走。我说哦 no， 然后就开始收东西。在台湾不是，在台湾拖到12点3分4分，然后大家在追，然后开始拉铁门，然后开始按说我们要走了。对啊，而且我在健身房还发现到健身房很可怕。前几天运动，然后我戴口罩，没什么人，就是戴耳机讲电话，然后那个人就这样看我。我就觉得我说他是在看我，然后说我继续讲，他就过来说 no， 我说什么了吗？他说 no talking， 我说哈，我连这样都不行哎。听说在电车好像也不能讲电车是一定不行，可是不会有人这样阻止吧？会，我有看过路人就是阿伯，然后就去阻止在讲电话的人，但小声讲而已，都一样，因为日本讲电话很吵，去分享，对，不会像日本女生那么温柔那种感觉，不会啊，对，很大声。而且健身房特别，就是它有些器材是要排队的，要写时间，我也觉得不可能要写时间，真的要写时间，就是因为它有时候有人比较多的那个时间段，它就会硬性要求你，比如说这个器材只能10分钟，然后我做5分钟，那你就去填，有点像报名这样子。因为有一些器材它是比较热门的，热门的那个一定就会要求你。日本最喜欢推那个对，史密斯，他们反而 cable 很少他们在用可是我就很纳闷，怎么史密斯这么多？那边健身房就有6台，最可怕是有时候人太很多，台湾就不管，就让你一直进去。然后日本就是有人在外面阻止你，也是要排队，等到人走了才进去。我觉得日本健身房也很特别，一定要戴口罩。对，而且就健身房一定要。对啊，我就觉得很纳闷啊，戴口罩之后，然后你去澡堂就不用戴啦，就没有意义啊。而且你去更衣室也不用戴啊，意义很不明。然后更衣室我也觉得很傻眼，他叫你要脱鞋子，然后厕所在脱鞋子的里面，所以健身完要突然想上厕所，你要先脱鞋子进去，然后拿进去拎着走，然后走进去，然后再上厕所。太麻烦。应该是日本有很多场所都很爱脱鞋子，对啊，居酒屋啊或者是什么，很多都是要脱鞋子。日本的文化有一个蛮重要，就是澡堂。日本人的澡堂文化就是他们不会遮重要部位，不会啊，只有观光客会遮。我本来在台湾都会遮，然后再来日本之后几乎就不遮了。在台湾也不日本澡堂是，只要你有事情不能进去。那如果只有手指头一点点的，要看你会不会遮。我好像知道他们会把刺青包起来这样子，对，就可以进去了吗？可以啊，游泳池刺青也不行。游泳池也不行，但要戴泳帽吗？不用。泳帽这一点只有台湾。澡堂还有什么跟他们不一样？
互相搓背。搓背我没看过哎，我去找都没看过。就是他们国高中生打棒球结束啦，然后他们可能就是一大群去那个澡堂，然后就会去洗澡啊、搓背啊等等之类的。大家一定会想知道，这些重点。台湾跟日本人的 sex 的差别。台湾人是会限月不啰嗦，日本人是几年几月非常啰嗦。哦，就是可能明天下午3点，明天还是才大概下个月的月中都不可能，因为大家有说，如果你真的要限约，直接去发展场就好了。那这样就交朋友就好了。对，他们的交友软体真的是在交友。日本人真的很不喜欢现约的，不要说是同志啦，就是你约个吃个饭，就是跟朋友之间的也是一样。他们真的很不爱说，我打电话给你说，我今天我睡觉，我们下午去怎样怎样。基本上日本人不会出来，也不会理你。真的吗？但很好的朋友会吧？很好的朋友可能就说我今天会去这里，然后你要不要一起来，而不是说打个说，我下次你要不要来？方式不太一样。那 sex 上有什么？日本人就还蛮有礼貌的啊，做前给你礼貌，然后做后前礼貌。你说都是这个动作吗？一直都是这个动作。我还听说日本人在做的时候不太会讲话，不像日本的骗子一样。哦，对，会一直讲一堆有的没的，讲垃圾话。为什么我好喜欢你？喜欢这句完全不会在日本人出现啊？真的吗？很难呢，除非到真的很舒服吗之类的？我说想再跟你在一起，这种可以，但是如果是说喜欢这样子，那已经是晕船了吧？顶多就是会自言自语、提不起意之类的。对，有时候有点腻，就是舒服吗？舒服，好舒服。日本就这样子而已。然后我们就最后就是一哭瘦这样子的。然后就说你射，要射，然后你射吧，所以说都给没了。然后完了之后。好有礼貌，因为我之前就是刚才讲的那个日本的男朋友，他就真的是这样子啊！我跟他在交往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做完之后，他还要跟我说阿里嘎多在，所以说你辛苦了，你很辛苦，我觉得可以接受，可是这屁啊！就我就觉得很怪，你知道吗？台湾跟日本真的差蛮多的，就是光是个性上。如果是要定居或者工作等等之类的话，我就觉得东京会比较好。因为毕竟东京还是有很多会说华语的人，如果你真的发生什么问题的话，还可以救你。大阪他可能就是会饿死在路上吧？有这么夸张？对，所以我才要搬去乡下的地方。日本人他们不太会讲对不起这种东西。比如说我们两个是同事，然后我们今天发生了一个小错，对不对？其实不讲，或者是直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可以直接带过了。但日本人他们不太会这样子。比如说我跟你交情好一点啊，那就不要讲。日本人不太会，就是不行，我们要往上去报，或者是店长报，或者是蛮一板一眼这点。而且我在机场要问问题，他们听不懂，他们还是一定要打日文讲。我说我都听不懂，你还要讲，你到底想怎样？想说你搞不好猜得到。或者买东西也是蛮可爱的，再帮你把衣服包装好，然后用的很浮夸，然后下雨天帮你塑胶袋包起来。这我要拿，他就说。不给我，然后回你抄到门口来给你，是蛮可爱的啦。日本他们就很重视顾客至上，对，经理的时候就说走，没走，走，然后他们都心里一直在讲干嘛，然后还要偷偷瞄看有没有走掉这样子。这会不会突然回转？没有办法，好有气这样子，因为一直用回来。好，我只能说跟大家说阿里嘎多，看你看这一集，然后小妹妹就完全左上角他们来就可以说拜拜，拜拜。这是完结尾，太长了。